台长。港的沈烈营可以说当时吧，真的是创下了一个人气的记录啊，相当的受到欢迎。前两天呢，也是在上海参加了活动，这次是东野身上获得了两项大奖。来，我们陶喆。其实对于很多人来说，许嵩还是一个蛮低调的人，不大会出来的那种感觉。帅吗？哈哈哈哈那想问看这个2012年新专辑的计划？新专辑现在已经创作完毕，然后制作已经到后期，所以应该会在发行我的第一张。那这次在曲风上面会有之前很擅长的中国风啊R&B的展示，我觉得就是大的东西不会变，因为个人他喜欢看音乐的习惯，生活以后没有必要去解这些东西，但是随着你的生活的经历的不同，一定会有这些东西去融入进去。我觉得呢，我要求比较刺激。OK， 哎，期待在暑假可以听到许嵩的这个作品。那么美女朋友啊，这边来，第一排举手。好，我觉得第一方面我不是特别了解，甚至我也特别的年轻朋友提起。这件事情，那我觉得创作人真的很辛苦。那可能因为我自己是创作人，就是歌手，我感受上会好一些，因为我看出来的结果，但是如果我能唱的歌，我喜欢创作人。那本来创作就是一件在幕后的这种事情，但如果连这个基本的权利都得不到，保证别人可以随意的翻唱、作曲或者怎样。编曲和写旋律是这样的，因为编曲除了节奏组以外，其他的乐器其实也是在写各种各样的副旋律，所以也是一个写旋律的过程。所以对我来说，当时因为能够做这个曲子，虽然说趣味性的话差不多吧，但是要说到就是困境，到目前为止我觉得还好。因为就像会有，我有时就是有的时候生活中会有各种各样的事情，或许刺激你的想法。就像我的那张专辑，我知道如果生活中我很难休息，那么可以说生活上的东西都有，我创作的，所以我觉得现在还算 OK 了。看市场，因为现在毕竟最近风向是那样，大家主要在看一些公关平台、网络上市，所以经济一定会有所波动。但是音乐绝对不会因为载体的一个消亡就没有人做音乐，没有人听，这个趋势会越来越大。所以我觉得呢，做音乐人就专心做好自己的音乐，去热爱自己的音乐，一定会很成功。OK， 好的，谢谢你们，谢谢许嵩，谢谢恭喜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